给大家提前避个坑啊！今天装空调那个师傅说那个孔没打穿哦。那个孔不是我们后面重新找师傅打的吗？不行啊！打了一半那种洞都不能用都不说的哈。对呀、钱又给了嘞。你看才打了一半呢。那师傅这个要重新打吗？是啊，穿不了啊，穿不出去的，不带新风就可以。他那个管比较粗，带新风的。新风还那管子这么粗，还加了那个铜管，看加大还是加出去还是怎么搞啊？是啊，你看一下嘛。为了装空调的时候美观一点，这个孔还是后面找师傅花了100多块钱打的呢。是啊，他打的近了一点的嘛，他没得好尺寸，要再这样打就好。那现在能扩大一点吗？你要不扩的话，这又多出来一个孔咋整啊？这好难看的。你别说，重新打个洞很复杂哎。多大的 PVC 管6分的 PVC 管？6分啊？对。我们的房子采光太好了，然后师傅建议我们去买条 PVC 管，然后它本身自带那个管，他说晒1年可能就老化了，所以要去买那种 PVC 比较耐晒一点。东西买好了，现在回去了。这里太阳太大了，从早上10点到下午6点都那么大太阳。媳妇，咱们这个房子采光太好也是个烦恼哦。你当时买这套房子不就看上它的南北通采光够好吗？刚才买管的时候我就在想，这个洗衣机啊，这不也天天晒吗？我刚才摸了一下，我的天呐，超级烫！哇，这直接烫手了，好烫啊！师傅说每天这么个晒法，很容易晒坏的洗衣机。买一个3.1米的差不多了。想当初买这套房就看中它采光好的，没想到现在采光好也是一种烦恼啊。给大家提前避个坑啊！如果家里真的采光特别好的，建议大家还是用柔光砖啊。如果像我们用这种亮面砖，你看一走过来，我的天，那个太阳直接直射到地面，然后整个眼睛都很刺眼。房子装修了1年多，今天才算真正的完工。这2条空调装上，我们就大功告成。这是最后2个大家电了。师傅的效率够快啊，那么快就挂上去了空调。很推几块，慢几慢一点。正在装第1台外机。现在就好了，亲朋好友可以过来住了啊，都标配有空调啊，可以放心大胆的住了。女儿房间的空调买对了，颜值这么高啊！当然了，贵呀、它这一台空调的价格顶旁边房间2台了，快！哦，难怪看起来大都比较大一点。是啊，很凉，一打开马上就冷了。开心每天都要睡在这个房间了，大家给他买台好点的空调啦。这个当妈的确实舍得给女儿花钱嘛。主要它这个贵的空调吹出来是无风感的嘛，没那么容易感冒啊，小朋友吹着。